枕是智商税吗？我觉得最荒唐的事情就是我人生经验中最实际发生。个人睡眠品质啊，就是需要那种很安静的，旁边没有打呼声的才睡得着。那你就要买一个好睡的枕头给另一半。原本我另一半是睡秒睡枕，有一天他就是一直打呼，狂打呼，我就是在旁边说不要再打呼了，就是一直狂说。他讲他又听不到。然后呢，真的是受不了，他还是持续打止鼾枕，我就是把他头给他抬起来，然后把止鼾枕放下去睡，他没有打呼了。真的假的？他的打呼声整个变超低的，因为中间呢比较低，所以让你的头部就可以睡在里面，你的呼吸道循环顺的话，就不会打呼那么大声了。打呼跟火车声一样大声的人，就是一定要买止鼾枕，但是也没办法完整教他打呼，因为如果都没有的话，可能就没有呼吸了。像我阿嬷很常腰酸背痛，那我就会买止鼾枕给她，因为它有加石墨烯，所以它可以促进人体的血液循环。自己本身呢是喜欢睡侧睡者，我就是睡止鼾枕，因为止鼾枕旁边呢还有一个蓬蓬的，女生呢就可以支撑腮帮子，女生经期来啊会腰痛，你们也很适合睡这一颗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有加石墨烯啊，所以它就会让你促进血液循环，就是你也可以这样子垫在床上。每次月经来都是这个地方最痛，那你就把它垫着，然后这样子躺，会真的很舒服。所以止鼾枕是智商税吗？我并不觉得哦。止鼾枕跟秒睡枕它的差别在于哪？只要躺下去，然后就慢慢的释放压力。那这一颗是比较记忆材质的，蛮推荐男生不想要睡太低，又想睡有点高度的人。说了这么多，直接来市场看看是最准的。要是你是我闺蜜，我一定会推荐给你买一颗送一颗，一颗给你，一颗给我男朋友，一颗给你男朋友，送一颗给你，然后送一颗给你的另一半。